88H 杨子，石澳岛舍奶，大家好。来自日本的水象女优松金洋子最近秘密登陆香港，还去到石澳大晒七寸事业线，誓要攻陷香港宅男啊！哇，狗仔都忍不住要嘴嘴暴雨洋子啊！洋子希望在香港书展出写真，挑战一班靓模，看来香港班靓模有难啊！音乐的他好想在香港表演出碟，除了大赞香港男士叫 gentleman， 又不停说爱上香港，这么好口当然想来香港密密做了。